狗狗老是吃不饱，你真的以为它是饿得慌吗？最近很多爱狗的爸比妈咪们总是问自己狗狗宝贝怎么总是吃不饱，尤其是一些新手爸妈可能还没掌握给狗狗喂食多少合适。没关系，下面跟您说说狗狗应该怎么喂，喂多少合适。 https://imbua.com/zgp5vrr.png。一，狗狗为什么会出现老是吃不饱的情况？狗狗怎么老是吃不饱？其实主要是因为小狗狗一般感觉不出自己吃饱了没有，两至四个月的幼犬上还没有吃饱了的这个自控意识，所以这个时候的主人一定要掌控好小狗狗吃东西的量，不要吃太饱，只要吃到七八分饱就可以了。等到大约五个月的时候，小狗狗差不多就能知道已经很饱了，不要再吃了。二，狗狗的科学喂养法。一，狗狗不同年龄段喂食次数。一，从断奶到两至三个月，每天三至四次，如果有时间四次最佳。二三至六个月，每天两至三次，三次最佳。三七个月负一岁以后，每天两次。四一岁以上因狗而定，每天一次也可以，或者少量分两次喂食。二，每天喂食物量的标准。如果成代购买狗粮，一般外包装上有按体重、年龄、体型分列的喂食量列表，很清晰明白。一般两个月大的狗狗开始吃幼犬粮，如105克每天，两个月大150克每天，三个月大200克每天，六个月大。还有个经验是观察狗狗的粪便，喂一定的量，如果狗狗的大便能够成条形，软点没关系，有时候喝水多大便偏软，就说明喂量可以。过一段时间可以添点再观察，如果稀不能成形就要减点量了。每次喂量以八分饱最佳，标准是舔前吃净，不能剩东西。如果狗狗在半个小时内没有吃完，要立刻拿住，防止狗狗吃饱后还贪吃，造成消化不良。三，其他应该注意的事项。一，清水要常备，每天更换前进的水。二，不提倡啃食任何骨头，如果小狗狗六个月大了换完恒齿了，可以给它煮牛的大骨头磨牙丸，还可清除牙垢，不要吃鸡骨头，容易碎切骨架尖锐，容易刺伤狗狗口腔和肠胃。三，两个月内的幼犬可以泡软狗粮吃，可用热水或者幼犬代乳粉，是宠物专用的羊奶粉来冲泡，比较有营养。三个月以上的狗狗也可以喂一些干狗粮，有助于口腔清洁。四，幼犬要注意补钙，可以买点宠物钙粉，如宠物大素溶钙镁素，因为是三效合一的，能同时补充多种钙质、维生素和微量元素。尽量不要喝牛奶，容易拉肚子，要给和宠物专用的幼犬猫代乳粉，有的狗狗例外。五，不能人吃什么就给狗吃什么，尤其是剩菜汤，
高油高盐容易造成狗狗肥胖和肠胃疾病，还有脱毛、毛发掉色等问题。一些调料如辣椒、姜等会刺激狗脆弱的肠胃引发疾病。六，蛋黄是不错的零食，斑点狗狗除外，蛋清却容易使狗狗消化不良，偶尔喂一个水煮蛋是可以吃蛋白的。七，如果自己给狗狗做，玉米面和小米熬粥是不错的主食，可以配一些肉末，牛肉最佳，和蔬菜、胡萝卜、小青菜、红薯是不错的配料，一定要煮烂。如果是肉，最好不放盐，蔬菜可以放一点盐就够了，多了影响狗狗的健康。八，尽量不要给狗狗经常吃零食和水果，尤其是甜的凉的，对狗狗的口腔肠胃不利，易腹泻。如果真的不小心给它吃多了导致腹泻，可以吃点宠大益生元益生菌来调理肠胃。九，动物肝脏也不要常吃，海鲜也不要吃，吃多了易造成钙少磷多，容易骨头发育不良，牙齿畸形。十，食物太烫对狗狗口腔不利，太冷容易拉肚子，温的正好。